尚杰说道，除了每天多次腹泻以外，肝癌还有消瘦、黄疸、下肢水肿和肝功能不正常。不过肝癌为什么会引起这些症状呢？咱先说说也让人意想不到的下肢水肿吧。大家知道这个肝脏有很多功能啊，功能太多了呀。其中有一个功能，打个比方，朱军，你每天吃完食物里面有三大营养，哪三大营养？蛋白质，脂肪，碳水化合物。好嘞，我们先说蛋白质吃完了跑到哪去了？蛋白质吃完了跑到肌肉里去了，跑到肌肉里，都在细胞里嘛，合成肌肉。对，不是吸到肠子，然后吸收到血液里。那我们说一升啊，一升血液里面蛋白有70克、80克左右。如果这个血液里蛋白质浓度够的话，它能够保持身体里面血管周围的水不能太多，血管外面的水液体它哪个地方浓度高就往哪个地方跑啊。如果肝脏得肝癌了，肝脏的合成蛋白质的能力下降了，血管里的水要出去了，对，血管里面的蛋白质的量减少了，那血管里的水就保不住了，就跑到血管外面去了，保水率下降了。对了，这时候就血管外的水就多了，因为下肢嘛，你身体都是直立的时候多嘛，所以最容易表现两个腿肿起来了，所以这是一看有经验的医生一看两个腿肿了，心脏没有毛病，那这家伙肝脏出问题了。消瘦呢，主要是由于我们刚才前面说了，肠子跟肝脏关系多么的密切啊，拉肚没营养，对了，你营养都没有吸收到肝脏去，这不就消瘦了吗？